萧亚轩的新歌不如先庆祝能在一起，性感又充满正能量。萧亚轩，1979年8月24日出生于中国台湾省桃园市，中国台湾流行乐女歌手。1999年，萧亚轩发行首张个人同名专辑《萧亚轩》正式出道。2000年，获得全球华语唱片最高销量艺人奖。2002年，相继推出个人音乐专辑《四月》《爱》的主打歌《吻》，并获得第八届华语音乐榜中榜颁奖典礼最佳魅力歌手奖等多个奖项。2007年，凭借专辑1087获得了香港新城国语力颁奖礼新城国语力舞台大奖、新城国语力女歌手奖。2011年，萧亚轩获得全球华语音乐榜中榜最佳时尚歌手、港台最受欢迎女歌手奖。2019年，萧亚轩推出专辑 Naked Truth 赤裸真相，首支主打歌《当你》和《心跳》一起出现。萧亚轩新歌不如先庆祝能在一起，献给已逝十年母亲，充满治愈力量的歌词，像是萧亚轩对母亲诉说一段感人的悄悄话。